好，我们来关心的是呢，明年的这个立委选举哦，那北市立委在蓝营的部分有机会八仙过海吗？好，来看一下这个蒋万安的分析，他说八个选区当中有两个是艰困的，一区比较复杂，另外这五区呢是相对稳定哦，包含了这个王宏威啊，好，罗志强、徐巧芯、李彦秀跟赖世葆相对稳定。那艰困区的部分在哪里？好，包括呢是在士林、大同的部分，游淑慧 PK 王世坚。那民进党八月的内参民调，好看。到是23.3%，比上53.7%。好，那看到啊，这个亮哥说，大同士林最后呢是跟着总统盘在跑的，好，因为候选人个人影响力其实有限。那因为这一区太绿了，游淑慧呢，这个因为这一区蓝的人或许也不见得认识他。坦白讲啊，这一区大概就是四六。好，另外张思刚跟吴思瑶的部分呢，他也认为说，张思刚跟侯汉廷能不能够协调出一人，好，他认为或许还有机会。还有的就是中正万华区了，好，钟小平跟吴佩仪以及虞美人，那虞美人认为哦，这个恐怕呢对于绿营来说呢是相对得利的，但是呢前立委蔡正元认为虞美人的算盘打错了，这个是合理的估计，合理的是不是？对，因为虞美人的选战本来是有他的一个基础的一个号召力在，可是他如果不用民众党的名义参选，就会很吃亏。这个是个战略考虑了哈。如果虞美人用民众党的名义来参选的话，那就有跟国民党谈判的筹码。那国民党内部卡在三个议员吵来吵去，就会顺势的说：“那好，那我这一席让给你，你在其他地方帮我忙。”好。可是虞美人他可能在政治的事务上不是那么熟悉，他自认为说我用无党籍来参选可以。好，那因为他个人有一个长期媒体的号召力，那他又曾经帮过这个宋楚瑜选总统，所以可是亲民党在坦白讲，在台北市没行情，好，这我们必须客观去理解的问题哈。所以他用无党籍来参选，他就会在中正万华这个地区哦，就占不到便宜啊，因为中正万华每一次都是国民党、民进党两大的力量哈，在那边斗来斗去啊，赢也赢不了多少，输也输不了多少，像林昌卓赢那个林立方啊，赢不了多少啊，好，那以前林立方哦赢对手的时候也没有赢多少，所以表示两大势力。那两大势力当然钟小平有他的弱点哦，因为其他的应小薇啊，好，其他人会觉得不服气啊，会不去。可是这个不服气应该吵一段时间，对钟小平影响是会有，但是不会特别的大。嗯，那钟小平能不能赢过民进党啊，还有待观察。可是应小薇他是要报备参选呢，他是要不可能的，国民党不可能让立委选举不可能报备参选，只有议员可能，立委绝对不可能。民进党提名人选在有虞美人跟钟小平的情形下，民进党的当选率反而会相对提高，会相对提高。嗯啊，应该说这个虞美人自己算盘打错了。嗯啊，那国民党在体制上，如不可能让给无党籍的人。嗯。不可能，嗯啊，但是如果你是民众党，国民党应该会让，那这一局就很可能会丢失给民进党。好，看到是不是越多人竞争，那对于非绿的候选人来说是越不利的呢？现在距离立委选举还有四个月的时间，那台北市八个选区当然竞争都非常的激烈。蒋万安说呢，有两个是艰困选区，还有一个是很复杂的，另外五区相对来说呢是比较稳定的。好，看到啊，北士林北投跟南士林大同都是比较困难的。那来看到啊，前立委郭正亮他分析，他认为其实呢在松山信义区的部分徐巧芯好，恐怕要特别小心。他怎么说呢？他说许淑华呢是非常强的，而且他是什么呢？新潮流的嫡系，上一次呢只有输给费鸿泰6000票而已呢。所以呢，他也认为说，其实徐巧芯呢必须要注意，并且要努力来整合自己跟这个国民党的前立委费鸿泰的一个票源，因为毕竟费鸿泰也在当地好，也在松山信义区的部分经营的非常的久。不过呢，虽然现在看起来还蛮艰困，但是他还是看好这个徐巧芯哦，有机会会获胜的。好，我们来听一下亮哥的分析。许淑华上次只输费鸿泰6000票，哎，对，可是上次是因为有反送中了，我同意了，还有民众党的那个嘛提名人选，哎，对对对对对对，没有错，蔡宜芳嘛，对，对不起啊，那民众党
怎么可能投给？哦，不过这次可能支持徐小新。是啊，不，我是认为徐小新会赢。友军啊，哦，还是会赢啊，哦，可是还是要谨慎啊，因为我那天他也跟我讲了，说他很努力的在拜访支持费鸿泰的里长。哦，他非常努力了。那费鸿泰的态度呢？不啦，这种东西就是费鸿泰不好介入了啦。他跟你初选，你怎么叫人家介入？王世坚都叫不动何志伟了，对不对？所以就是说，你要秀你的诚心，要跟费鸿泰支持的费鸿泰真的很认真，所以他有几个里长是非常挺他的。对，那你就是要去得到人家的谅解嘛，是这样。这个要努力了，这没有。可是我最认为问题没那么大了，所以我认为他还是会当选了，大概是这样。所以你也认同所谓两区艰困，就是士林北投跟大同士林嘛。嗯。然后中正万华，我觉得中正万华也不用，这甚至是病入膏肓了吧？对，我这三区，那個，不用到相当复杂，就是这三区应该都是民进党吧？对啊，中正万华已死亡。我不知道那个张思刚跟侯汉廷能不能在11月20号只登记一个，啊，这个还不知道。对，嗯，我认为还有一点点机会。我眼下还看不到什么特别的讯号了。对对对，目前还没看到。是啊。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，我吃了两三天，最明显的感觉是睡眠品质竟然变好了。睡得好，让我整个人工作更专注，心情也变得更稳定更好。因为太阳星全校克斐尔益生菌，才让我认识到克斐尔益生菌，它是由多支菌种的益生菌所组合而成，不仅能够维护消化道机能正常运作，还拥有多种有益健康的保健功能，相当强大。你知道吗？有台大教授专门研究它，称它是神仙的礼物。上千篇的国际研究证实，克斐尔益生菌不仅帮助肠道健康，肠道菌透过肠脑轴影响全身器官，所以维持肠道菌丛的平衡是解锁身体健康、精神健康的钥匙。对帮助睡眠、维持好情绪真的很有感，也因为这不是药，有季节敏感、代谢困扰、关心恶性细胞风险的好朋友，选择太阳星全效克斐尔益生菌，做好日常的保养，身体健康没负担。每日克斐尔，时刻美好 ，Good feel feel good。请上快点购健康下单，输入推荐代码有额外的折扣。